定，这家有点爆浆了都。看刷坏了，没东西了。好嘞，10块，开个单儿。这个就这仨，这龙之前没有是吧？没有，仨跟扔这儿吧。多少钱啊？20块钱。哎呦，我给你找了。行，赶趟。这个链子上完了不行啊，链子上反了。这链子吧，这个尖儿得朝来拿，我给你调个吧，来吧。这个是你给我那个买锯签给你带的那根啊，就是机器上上的那根好使，完这根你自己换上了，它就不好使了呗，是吧？哎呀，就这么调一个。好，这回。